破苍穹194级超前速览，被净莲妖圣附体的萧炎开启史上最强鬼上身，而为守护自己的萧炎哥哥，薰儿竟不顾古南海阻拦的，毅然决定留在妖火空间。长老回去后转告父亲，这一次便容许薰儿为了他任性一次。萧炎哥哥，这一次薰儿会陪着你。而萧炎又是如何成功收服净莲妖火的？收服之后的他又获得了哪些提升与超强外挂呢？当不再装堂的净莲妖火又要以炼天古阵炼化包含青牛牧童在内的所有人时，关键时刻是萧炎脑海中的那枚光团，也就是净莲妖圣残魂及时附着在萧炎身上。预告中出现的这白发萧炎，正是侥幸哥被净莲妖圣附身后的状态。以他对于炼天古阵的了解，自然是轻而易举的帮助萧炎等人安然度过此次危机。而妖圣残魂的出现，更是没差点把净莲妖火吓尿裤子。毕竟自家主人生前的实力是何等的强大，他这当小弟的那是心知肚明啊。可当净莲妖火在回过神来后，便认为如今的净莲妖圣仅是一道残魂罢了，根本阻止不了他脱困的步伐。今日他净莲妖火定要将在场的所有人当着净莲妖圣的面全部屠戮殆尽，然后破开大阵回归自由身，并且他还率先向妖圣残魂发起攻击。也正是因为对方的话语以及此举，让的妖圣残魂对净莲妖火彻底失望。因为当初净莲妖圣将对方给困在妖火空间的目的，便是能够让对方改过自新，不再这么的生性残暴与滥杀无辜。当初大限将至的净莲妖圣原本是打算带走对方的，可始终没有忍下心来。如今这么一看，恐怕已经没有那个必要了。而接下来他二人的战斗必将会让的整个空间内的温度上升到一个极为恐怖的状态，若是不及时撤离的话，必将会被波及到。所以预告当中出现的这道空间裂缝，正是在决战前妖圣残魂好让在场的人先行撤离，方才撕裂而出的。因此各大种族皆是纷纷逃离此处。当然这其中也有着药老以及薰儿与古南海等人，虽说他们心中也是极为的担心萧炎，可在药老看来，既然妖圣残魂选择附着在侥幸哥身上，想必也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再者以他们的实力留在此处，不仅帮不上什么忙，甚至还会因此束缚住萧炎，不能放手一搏。然而当薰儿在被古南海拽着即将离开此处时，其心中却是有些不是滋味。因为这么多年由于家族内的原因，他身为族内神品血脉的继承者，不得不按照父亲或者族内长老们的意愿留在族内，从而长时间的与自己的萧炎哥哥分开。若说起他二人最为快乐的时光，恐怕就是小时候在萧家以及在迦南学院求学的那段日子了吧。如今他二人皆是纷纷踏足斗圣层次，本来族内规定的便是薰儿达到斗圣后便不再限制他的行动。至于萧炎，也是有了在长老们面前证明自身实力的底气了。可现如今独留自己的萧炎哥哥一人在妖火空间，若是真的发生什么特殊情况，薰儿恐怕一辈子都将追悔莫及。所以即便自己帮不上什么大忙，他也势必要跟自己的萧炎哥哥一起去面对。因此当时的薰儿便立即挣脱掉了古南海的束缚，然后头也不回的掠进妖火空间，仅是撂下一句长老回去转告父亲，这一次便容许薰儿为了萧炎任性一次吧。而这句话便比较耐人寻味了。薰儿也知道自己这一去将会凶多吉少，他也知道自己身为族内的神品血脉，其身上扛着怎样的责任，以及父亲与族内长老为了他付出了怎样的资源。但这一切在他看来已经不再那么的重要了。不得不说，为了萧炎，或者说为了爱情而不惜放弃自己的一切甚至生命，这样的薰儿简直是太飒了。后来净莲妖圣以炼天古阵轻松剥离出净莲妖火的本源之力，直到现在那净莲妖火方才一个劲的求饶道，主人饶我一次，以后我一定改。可明眼人谁看不出来，这特么哪是知错了呀，分明是知道自己将要死了呀。在得到对方的无情拒绝后，净莲妖火决定殊死一搏，然而却被妖圣残魂以自爆着最后的一丝灵魂之力的方式给彻底抹去了所有的灵智与记忆，留给萧炎的则是一枚全新且没有任何污染的净莲妖火。虽说没有了灵智的净莲妖火，其威力已是大不如前，但光是那些火焰便足以让的6星斗圣的强者焦头烂额呀。因此萧炎先是布置下一座严寒大阵，紧接着取出那枚9阴黄泉丹服下，然后以4种异火之力搭配焚诀将之炼化。可即便如此，萧炎依旧是未能成功，且随时有着即将殒命的风险。关键时刻是薰儿不顾自身安危的以金地焚天炎包裹着自身，投身于净莲妖火之中，与萧炎一起炼化。而收服过异火的都知道，像当时萧炎收服陨落星炎时，便因为异火影响了神智，从而与美杜莎发生过一些不可描述之事，而这次自然也不例外。在这种不受控制且干柴与烈火的情况下，萧炎与薰儿也终于是如愿以偿。而每次说起这个话题，就不免让人想起阴玄空子的阻拦，而未能跟萧炎在一起的小医仙。而有了薰儿金地焚天炎的加持，萧炎最终以2年半的时间成功收服此枚异火，而给他带来的好处也是非常巨大的。首先是萧炎的实力从原本的2星斗圣接连跨越3个等级的直达5星斗圣初期，薰儿则是提升到4星斗圣，并且如今5种异火相融，还诞生出一个火灵。此火灵的神智以净莲妖火作为主导，由于目前只会咿咿哇哇的乱叫，萧炎便将其取名为火灵小一。这个小家伙随手一挥便是数枚双色火莲，以后侥幸哥再搓核弹就不用担心那超长的前摇时间了。这个小家伙后来在与魂灭生的战斗中，更是一口气召唤出20多枚双色火莲。而接下来便是成功出关后的萧炎即将对魂殿正式宣战，并与对方在陨落之巅展开一场3局2胜的终极较量了。